不结婚了吗，宝宝？学业压力太大，社恐的我只敢在网络上重拳出击。校草是全校公认的温柔男神，我撩了他3个月，都快把自己感动哭了。结果校草转头和校花官宣了，我狠心删除了他的微信。第2天，校霸将我堵在楼梯间。连续熬了几个大夜，我握着笔的手都在发抖。夏夏，你不如找个网友吐槽吐槽，反正网络上谁也不认识谁，就当释放压力。这倒是个好办法，可是找谁吐槽呢？也不能太随便吧。一个大胆的想法由恶而生，我猛地一下将笔摔在桌上，从列表中找到表白墙的微信，并询问有校草的微信吗？听室友提到过，校草温景然是学校公认的温柔男神，从不跟人生气，平时乐于助人，很有爱心。我想他应该也会对我很有爱心吧。有，但未经本人同意，我不能随意告诉你。我在心里默默翻了个白眼，迅速敲击屏幕回他，我出5毛。妥了。然后校草的名片赫然出现在我的手机屏幕上，我迅速点击申请好友。还记得我吗？我想这种验证消息应该没有人会不通过吧。果然，下一秒添加成功的消息就出现在列表里。我深吸一口气，开始了我的解压大计。你谁？我盯着他的黑色头像，噗的笑出声，戏精上身一样回他：你不记得我了吗？伤心。不说删了。不对吧？不是说校草很温柔，从不生气的吗？怎么还没说几句就好像要生气了？跟你说实话吧，我最近学习压力太大了，想找人倾诉一下，可以吗？你觉得我很闲？这不对吧？人设反差太大了吧？什么温柔男神啊？怎么长了个浓聊酸嘴？我要保留证据，检举揭发他。但在这之前，我要好好跟他聊聊，不然我就要憋死了。我仰慕你很久了，你看看我衣服的料子，像不像做你女朋友的料？4分钟后，对方再也没回我，可我的心跳却乱了节奏。压力不存在的，这种说撩人的话不用负责的感觉真爽。第2天正好是合班课，到教室的时候，温景然周围的位子已经全被占了。一向习惯坐在角落的我，也拉着室友坐在了教室中间。夏夏，你这是怎么了？平时我们不都是坐在角落吗？今天怎么坐在这么显眼的位置？坐在这里有好戏看。什么好戏啊？待会儿就知道了。我坐的这个位置正好是温景然的斜后方，他的一举一动都在我的视线内。我掏出手机，打开和他的聊天框，对话还停留在我的那句你看看我衣服的料子，像不像做你女朋友的料？想想就好笑。林思然抖了一下我的手臂，用眼神示意我，老师已经站在讲台上了。虽然是水课，但温景然还是听得很认真，时不时低头做一下笔记。他应该想不到捣蛋鬼就要来捣蛋了。我手机好像坏了，下次一定要买一个能收到你消息的手机。发完消息我就一直盯着温景然，果然他掏出手机看了一眼，又面无表情地放回去了。靠，这么撩都不行，我继续进攻。你不回消息是因为你旁边的女人压住你的手了吗？我将脸埋进书中，嘴角像 AK 一样难压。别让我逮到你。还有，我旁边没有女人。一连收到3条消息把我整懵了，他依旧拿着笔认真听讲，似乎刚刚的消息不是他发的一样。我熄灭屏幕，心跳7上8下的，又想到刚刚那条消息，我旁边没有女人，渣男一个，明明4周都是女人。你觉得温景然这个人怎么样？贺大校草人很好呀，怎么了？你也成为他的迷妹了？我呸！什么狗屁迷妹！我之前好像听你们说过他是温柔男神什么的，这个消息可靠吗？一说到这个，林思冉来劲儿了。别的我不敢说，但温柔是真的。有一次下雨，我不小心甩了他一身泥水，他也只是笑笑说没关系，还提醒我下雨小心路滑。宁宁也深有体会啊，她是他直系师妹，一有困难温大校草都第一时间帮忙。关于温大校草是如何通过种种事迹登上 A 大校园温柔男神榜 Top 1，像温景然串争就会牵强温脚地左路的主要天12元总裁很喜欢这个咸蛋。林思冉整整跟我讲了1节课，这和我家的校草真的是同一个人吗？
反差会不会有点太大了？一身精致连衣裙的林瑶径直走到我们这一片，目光若有若无扫过我，目标却是后排靠着窗台的陆师野。他手里拿着包装精致的咖啡，递到陆师野面前，声音柔柔的：“陆师野，早上听你室友说你没吃早饭，给你带的。”不用。方才上课，他看见陆师野频频往我这边瞟，心底已经存了芥蒂。也不知道某些人安安静静坐在那里，心里打的什么主意。我一愣，总感觉这话是意有所指，下意识低下头，装作没听见。夏夏，你是不是也喜欢温景然这一款，所以想深入了解他？我呸一个！明明他四周都是女人，还说旁边没有女人，男人的嘴，骗人的鬼！不，我最讨厌这种类型的。那你喜欢哪种类型的男生？我喜欢只对我一个人好的。哦嘞，我们夏夏占有欲挺强啊！赶明儿我就帮你发个表白墙，再把你照片一贴，就凭你这长相，保准众多男士前来报道。注意到我的反应，林思然立马止住话题。我忘了你不喜欢这样。他说的没错，我确实在现实中唯唯诺诺，但他不知道我会在网络上重拳出击。中午12点，食堂人满为患。林思然去吃面条了，留下我和苏曼宁在这端着盘子对等快餐。谢谢。你知道刚刚那人是谁吗？谁啊？咱们学校的校霸呀，陆时野。你没听说过他？等到林世英端着面回来，苏曼宁又把刚刚发生的事添油加醋说了一遍。嘘，真的假的？我靠，不是说陆时野路子很野，几乎很少来学校吗？今天竟然来食堂吃饭，何止啊，他今天还和我们一起上课了呢，就坐在最后一排。听到这个消息，林思然肠子都悔青了。老天爷，又错过一个看帅哥的机会。可你不是说温景然才是你的 top one 吗？论颜值，陆时野才是 top 1，我就喜欢这种痞帅型的。校霸陆时野正端着餐盘往这个方向走来，我看了一眼，便收回视线。他脸冷冰冰的，却长着一双勾人的桃花眼。旁边的林思然就紧紧攥住我的胳膊，上翘的嘴角根本压不住。我刚抬眼，就看到陆时野和2个男生坐到了我的隔壁桌，离得很近，近到可以数清他碗里有多少粒米饭。刚塞进嘴里的饭突然就噎住了。林思然这副熊样弄得我也心跳7上8下的，我强装淡定的拍了拍他的手。事已至此，快吃饭吧。这顿饭吃得如麻在背，如坐针酣，感觉有无数双眼睛盯着这个方向。可陆时野本人像是习以为常般，淡定自若地吃着饭，还和对面2个男生说说笑笑。野哥，你还真别说，这学校美女挺多的啊。哼，哎，说真的，这么多美女，没一个能入你眼的？听到这个，我咀嚼的动作顿了一下，莫名其妙的，我也想知道答案。我啊，喜欢装的女生。装？什么意思啊，野哥？意思就是我喜欢那种整天在网上对你说骚话，但在现实生活中却装得跟青春少女一样的女生。说骚话，青春少女，这跟我查车率有点高啊。怎么了，夏夏？同学，你没事吧？没事。不知道是不是听错了，我似乎听到陆时野很轻的笑了一声。这地儿再待下去就要出事了。野哥，你口味挺别致啊。我觉得挺有意思的。尽管陆时野说的那个人并不是我，但我还是有点开心，这代表也会有人喜欢这样的我，不是吗？可以说想你吗？会不会太暧昧了？又开始了。这种说撩人的话且不用负责的感觉真爽。如果可以的话，你以后能不能叫我宝宝？不然我总觉得你在凶我。好想看看校草此时是什么表情啊！温柔男神是不是当众发脾气了？可以啊，宝宝。什么鬼？他这是吃错药了，还真喊宝宝啊！这么怪。那你可以说你喜欢我吗？那你喜欢我吗，宝宝？这不废话吗？谁会喜欢你这个渣男？当然喜欢你啊，最喜欢你了。等得我都快要睡着了才收到回信，简简单单3个字，撒谎精，好伟大的暧昧期，我都要被自己感动哭了。不知道是我的爱感化了他，还是别的什么。从
从此之后，校草主动找我聊天的频率变高好多，宝宝今天吃了什么？多到我都觉得他过于粘人，管宽。宝宝你睡了吗？宝宝晚安。姨妈期不可以吃冰的哦，宝宝。我们面会可以吗？我很想见见我的宝宝。就这样暧昧了3个月，虽然我也乐在其中，但面嘎是绝对不可能的。怎么天天找我聊天？再聊下去我们会结婚的。一般情况下，用结婚施压男人，他们就会退缩的。可这呆果还偏偏不吃这套。真的吗，宝宝？可以原地结婚吗？真是没救了，可能是我生平第一次与异性产生荷尔蒙的悸动。当晚我高烧不退，而我在烧还没完全退去的情况下，无意识地跟校草撒了个娇，发高烧了，好难受，要哄。楼下一个男生让我给你的。谁啊？戴着帽子口罩，我也不认识，可能是你男朋友吧？男朋友？我哪来的男朋友？不会吧？啊？怎么发烧了，宝宝？是不是着凉了？现在怎么样？我带你去医院吧，宝宝。宝宝，我刚刚买了药，让人家送给你了。看到这些消息，我的第一反应是我当初只是随口一说，没想到他真的这么遵守规则，一直叫我宝宝。第二反应是，他怎么知道我是谁？我住在哪个寝室？细思极恐，粗思也恐啊！我现在好多了，谢谢你。那就好，注意身体，宝宝。脑海里他知道我是谁这6个字来回盘旋，这也就意味着他清楚的知道，整天在网上对他说撩人的话的我，和在班级里一和别人说话就紧张的我是同一个人。我盯着与他的对话框，却不敢直接问他。他不知道从哪里听说我收到男生送来的药。沈之夏，听说你生病了，我过来看看你。抱着几分试探过来。咱们系不少人都盯着陆时野呢，你可别想着攀不属于自己的人，有些手段还是少用比较好。退烧了呀？怎么脸色这么难看？没事儿，可能是饿的。正好给你带了午饭，快来吃吧。左侧上将的那么 Q 八。我一边吃饭一边听他们讲着八卦，心情也缓和了不少。我靠！校草跟校花官宣了，你们快去看，在表白台上。什么意思？不是刚还给我送药吗？下一秒就官宣了。虽然2人的头像和名字都被打码了，但是底下的评论全是校草兄弟送上的祝福，很明显这个事情是真的。明明上一秒还叫我宝宝，下一秒就和校花手牵手官宣了。我就是个小丑。就在我一股脑否定自己的时候，却突然想到了陆时野那天的话，我这样的人也挺有意思的。没错，我是最棒的，都是校草这个渣男的错。是的，心态转变的就是如此之快。第二天下午依旧是合班课，刚进教室就碰到校草带着女朋友来上课，渣男。我转头对上陆时野的视线，那双桃花眼不知怎的比那天多了一份疏离感。沈之夏同学，我可以坐这里吗？几乎全班人的视线都在我身上，也顾不得问他为什么会知道我的名字。林之遥拿出手机，偷偷编辑了一段模棱两可的匿名投稿发给表白台，暗戳戳造谣我刻意纠缠陆时野，靠着耍手段吸引男生注意。帖子很快发出来，班里不少同学都在小声议论我。陆时野坐我旁边，我必须装作很认真听课的样子。课还没上几分钟，我就感到旁边的人似乎往我这边靠了靠，一股洋甘族香味似有若无的萦绕在下鼻尖。沈之夏同学，可以借我支笔吗？沈之夏同学，有圆珠笔吗？我倒要看看他还要借什么。沈之夏同学，你有红笔吗？脾气还挺大。不知道为什么，陆时野这一系列的举动，像极了还没官宣前校草对我的模样。一定是今早出门忘记吃药了，居然把这2人联想到一起。夏夏，你快看表白堂，有人匿名造谣你。我点开一看，正是林之遥投的那篇匿名帖子，字里行间暗示我主动纠缠陆时野。底下已经有几十条评论，有看热闹的，也有不明真相跟风揣测我的。这时陆时野不知道什么时候折返回来，
他扫过手机屏幕一眼，瞬间就明白发生了什么。他要求彻查匿名投稿 IP， 没花多久就查到投稿人是林之遥。怎么会？放心，我来处理。只是找到林之遥，帖子是你发的，立刻上去公开打澄清道歉。再有下次，我会把这件事上报辅导员，记入品行账户。林之遥知道瞒不住，又怕记处分，只能乖乖去表白桥发布公开道歉，承认是自己嫉妒，捏造了不实内容。帖子下面的谣言评论也一并删除。之后，林之遥也收敛了心思，不再针对我，也不再纠缠陆时野。之后的他安分上课，和我陆时野都保持着距离。是陆时野！就这样过了好几分钟，颈间的人终于说话了。不结婚了吗，宝宝？脑子里涌现出各种碎片记忆，最后拼凑成一个让人难以接受的答案，那就是和我暧昧3个月的不是校花温景然，而是校霸陆时野。虽然我也无法接受，但这貌似是唯一的可能性。你先松开。你不回答我，我就不松开。回答？回答什么？不结婚了吗，宝宝？我还有资格回答吗？连对象都会搞错。为什么拉黑我？又为什么删除我的微信？是我做错什么了吗？我改。不要不理我。没想到痞帅张扬的校霸也会有如此脆弱的一面。所以你原谅我了吗，宝宝？你本来就没有错，不需要我的原谅。那你为什么突然删了我？我不想像在网络上那样哄哄他，可现在是在现实生活中，我只能实话实说。我不知道那是你。什么意思？对不起，我一直以为跟我聊天的是温景然。所以你拉黑删除我是因为温景然官宣了，你觉得你被骗了是吗？是。你到底喜欢他还是我？这个问题问得太好了，我也想知道我喜欢的是谁。算了，不重要了。我原本以为我只是做错事惹你生气了，但你还是有一点喜欢我的。可现在看来，是我想多了。你喜欢的一直不是我。不知道为什么，听他这么否认自己，我心痛的厉害。不是你想的这样。那是怎样？你喜欢我吗？我不知道。我现在脑子一片混乱，真的什么都不知道。沈之佳，你赢了。我也这样一遍又一遍地问我自己，我到底喜欢的是谁？可脑海里每次冒出的第一个答案就是陆时野，无一例外。为什么呢？对我而言，温景然只是个名字而已。和我朝夕相处的是陆时野这个人，所以我喜欢他。我喜欢陆时野。绕了这么久的迷宫终于找到了出口。整理好情绪，将黑名单中的陆时野放了出来，并申请添加好友。但一晚上过去了，对话框里没有任何新增消息。陆时野，我有话对你说，麻烦通过一下。过了2天，陆时浩仍然没有通过我的好友申请。他不来学校，也不通过我的微信，我实在没招了。我把所有事情全都告诉了林思冉，他的方法一定比我多。林思冉通过多种途径找到了陆时野从前的室友宋泽旭。我也不知道他家地址，陆时也从没透露过。希望一点点破灭。不过这周5下午2点，我们班采集毕业信息，他肯定会来的。真的吗？太好了，我可以见到陆时野啦！你看你整个人都亮了，不蔫巴了。谢谢你，真的。嗨，客气啥？为了能更好地向陆时野解释清楚，我把整件事的前因后果全都梳理了一遍，总结在了一张纸上。另外又写了一份给他的表白信。不到2点，我先到了采集地点，生怕与陆时野错过。工作人员正在整理资料和搭架子，我心里松了一口气，这起码代表陆时野还没来。与此同时，心里头又有点紧张和害怕，紧张他不理我，害怕他不原谅我。我就这么攥着2张纸，从2点等到3点，陆时野没有来。再等等吧，毕业采集是硬性的，
他不会不来的。截止时间是5点，我看了眼时间，4点55分，他还没有来。宋泽宇也有事先走了。老师，请问现在是所有同学都采集完了吗？老师，陆师爷也采集完了吗？他呀，申请线上采集了。是吗？我还真不知道呢。我脑海里反复回放他说的那句"你赢了"，可我不想赢，我只想他。我的宝贝夏夏，别难过了，我再让宋泽宇去打听打听，好不好？对啊，你们之间都是误会，说开了就好了。算了，我放弃了。他们知道我的个性，不碰撞南墙绝不回头，事实也是如此。我终究没办法真的放弃他，于是我第3次向那张黑色头像发出验证申请。陆师爷，我真的好想你。周2的课，我仍旧坐在熟悉的角落，仿佛那个位置是专门为我设置的。只不过这次没有陆师爷来捣乱了，似乎只有这样才能不去想那么多。我居然写了1页纸他的名字。看着密密麻麻的名字，我的心一下子提到嗓子眼，生怕被人发现。那个熟悉的高大身影正双手抱臂倚靠在墙上，有多久没见到他了？我在心里问自己，1个星期还是2个星期？不记得了。我们对视良久，谁都没有先开口说话。狭小的空间内，时间仿佛会被按下了暂停键，可门外同学们的嬉笑打闹声又在告诉我时间没有停下。就在我下定决心朝陆师爷走过去时，他却先我一步向我走来。熟悉的洋甘菊香味逐渐靠近，趁夏夏不注意，陆师爷拿走了他掌心的纸团。在看到内容后，我注意到陆师爷的眉眼舒展开来，嘴角还带着似有若无的笑，像是少女心事被人发现，我耳根不自觉发烫。这么喜欢我？可我还是觉得一切好不真实，喜欢的人就这么突然出现在自己面前。为什么见你面那么难？对不起，都是我的错，让我的宝宝受委屈了。听着他的道歉，我有点摸不着头脑。该道歉的不应该是我吗？宋泽勋都告诉我了，你等了我1下午，还有手手信，他偷拍给我看了，还有很多很多，我都知道了。我说了这么多，你就没有什么想对我说的吗？我知道他想让我说什么。有，我喜欢的一直是和我聊天的你，从来不是别人。我喜欢你，陆师爷。他吻得很轻，像怕我跑掉。你是什么时候知道和你聊天的女生是我的？带你去个地方。你还记得这个地方吗？去年迎新晚会我来过这儿，还救了一只猫。我不想回忆的更多。还记得这个吗？他果然知道，丢脸死了。去年迎新晚会，我在后台恰巧看见一个女生解救了一只小猫。我求你别说了。她一边给猫喂吃的，一边说自己太社恐了，一和别人说话就紧张，还问那只小猫是不是也有同样的烦恼，还硬逼着小猫承认自己是只哀猫。听到这儿，我闭上双眼，虽然身体还在，但灵魂似乎已经走了有一段时间了。我觉得这个女生很可爱，所以当女生主动加我微信之后，我非常激动。我还以为你是故意加的我，还用说土味情话这种方式来引起我的注意，好让我对你产生兴趣，拜倒在你的石榴裙下。你好会脑补啊！还用说土味情话这种方式来引起我的注意，好让我对你产生兴趣。是，没人再比你绝顶聪明了。那你现在还生我的气吗？当然生气了。我错了。错哪儿了？我不该拉黑你，还删你微信。还有呢？不该把你当作是别人。还有呢？我只喜欢你一个人。撒娇精。今天酥酥麻麻的，不禁让我觉得这语气好熟悉。对，Y之前说过我是撒谎精。
还真是一模一样呢。我突然很想在现实里对他说一句土味情话逗逗他。陆师爷，你近视吗？不近视啊。那你怎么看不出来我喜欢你呀？宝宝，我好喜欢你啊。当晚，陆师爷发朋友圈官宣，文案只有2个字，配图是我写的那张皱巴巴的表白信，被仔细的抚平了，压在书桌上。不仅如此，他还让表白桃也发了一遍，在全校同学面前大秀特秀。底下还有不少录使我的小迷妹心碎了一地。原来他早就通过了我的好友侵权。看到了吗，宝宝？所以现在你能回答我之前问的问题了吗？什么问题？不结婚了吗，宝宝？结。等我，马上去你家提亲。对了，你住哪儿？当然是住你心里喽。沈之夏，你又开始了是吧？开始了，而且这次不打算停了。自从官宣后，竹底2开启了全方位粘人模式，每天准时等我下课。食堂帮我占创窗的位置，包里永远备着我爱喝的橘子汽水。谁能想到天天在网上聊校草的社导夏夏，最后跟校霸在一起了？从前我只敢线上主动，线下怯生生不敢跟人对视。可痛！陆师也格外有耐心，从不逼我当众亲近，私下却把所有温柔都留给我。今天有没有想我？网上聊我的时候胆子不是挺大，怎么线下这么害羞？谁知道对面是你啊？早知道我肯定收敛点。别收敛，那些话以后只说给我一个人听，线下当面说更好。没过多久，校园论坛爆出帖子，高冷校霸陆时也谈恋爱了，对象还是平时安安静静不爱说话的戏里软妹。底下评论全是震惊，还有人扒出来当初表白墙送错微信的乌龙趣事。当初表白墙把微信发错人，我还纳闷是给错了谁的，原来是陆10号捡了便宜。本来就是我的缘分，跟你没关系。期末考完那天，学校放长假，带你去江边散步。我掏出手机，翻出从前的聊天记录，看着自己当初嘎到脚的土味语词，羞得想把手机丢掉。这些我都存着，一辈子不删。太丢人了，你快删掉！一点不丢人，当初就是这些话让我惦记了整整3个月。你，网上的你，现实的你，我全都喜欢。当初一场阴差阳错的错加好友，社恐线上重拳出击，不聊校霸，最后反倒撞进一场独一份的偏爱里。那以后情话我只当面讲给你听，陆师爷，我的男朋友。好，我的清纯少女，一辈子都是我的宝宝。本集播讲完毕，期待您的订阅好评哟。